哟，我说是谁呢？阿姨，原来是这出戏的幕后主角啊！你到底是回来了哈？你说什么呢？什么主角啊？燕燕和世军前脚闹离婚，你后脚就赶着回来了，啊？哎，我问你啊，刘世军前一阵是不是到青云找过你啊？啊，我们是见过，但是世军跟我说他跟燕燕过得挺好的，怎么就要离婚了呢？ 怎么叫离婚？他从青云县回来，就跟燕燕闹离婚呢。这不，明天他也回来，说是要跟米燕燕办离婚手续。哼，你们俩倒好哈，都约好了的，是不是啊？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这里面到底怎么回事啊！王夏兰，你别无理取闹啊！我们小姨可是结了婚的人。 而且还怀了孕，怎么可能跟世军再有瓜葛？也不怪王香兰，你回来也太巧了，世军明天要回来。他怎么说？世军跟米燕燕要离婚呢？可能是吧，你就别管了。哎呦，他还说是为了我。哎呀，他这个人你还不知道啊？ 他说话一向那样，再说最近啊，他帮燕燕看孩子，心里也烦。他的话你别当真啊！啊，我给你打点水洗洗脸吧。哎，别忙活了，快坐下吧。哎，看什么呀？妈都老了，你看都是白头发了。 知道，儿行千里母担忧，你跑那么远，都想死了。是小姨回来了啊！哎呀，饶叔叔，哎，听见了吗？这是小姨啊，第一次叫我叔叔，结婚了，懂事儿了，回来好，回来好。 我跟你说，你妈都想死你了。哎，正好，我今天啊钓了鱼，你是真有口福，给你们娘俩啊做好吃的啊，等着我。啊，老饶，再买些鸡蛋啊。哎，好嘞，等着我啊，一定等着。哎哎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等着我。怎么还这样啊？ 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嘛。还对你那么好，还那样。啊，对了，你怎么回来那么突然，也不发个电报？思明没跟你一块回来吗？嗯，他在那边工作太忙了，我就一个人先回来了。你别骗我，你们俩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没有，真的，就是想您了，想回来看看您。 那就好，我就放心了。那来，给我摸摸显怀了没？没呢。哎，那个反应大吗？已经不难受了。啊，那就好。嗯，不过要注意营养啊。现在可不是你一个人，得两个人吃了，多吃一点啊。嗯。哦，梅梅来喽！梅梅来看妈妈。梅梅来，好想看妈妈。哎呦，这个姐姐好看吗？快，妈妈呢？哎呦，妈妈在那边，妈妈在那边，妈妈在这里。 妈妈在这里，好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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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哈！哎呀，你怎么把妹妹抱到后台来？怎么不能来呀？我们是名正言顺生下来的孩子，不怕见人，对不对呀？对。梅梅，是不是啊？我们不怕见人啊，妈妈抱抱，妈妈抱抱，乖孩子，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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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我是来告诉你的啊，那个杨小英。
哦，乖乖乖，哦乖乖乖，这怎么闹？好，别说贺锦堂了，本林的跑龙套都得用不上。你呀，天生不就唱角的命？见谁都没用。哎哎哎哎，还磨叽什么呀？马上开场了，快！好，那好了，妈，我知道你带梅梅最近辛苦，回头我给你找个阿姨给你搭把手。梅梅，妈妈走了啊，快啊，梅梅，起来啊！ 不哭啊，不哭，小可怜，叫什么梅梅啊？干脆叫我个小倒霉算了。妈妈，妈妈不要你了，妈妈。哎，妈姨，您怎么来了？刘晨啊，你来的正好。我告诉你，这你抱走，这你们刘家的孙女，抱着。 抱着呀你！哎，抱好了，不是有你这样的吗？怎么有我这样的？我告诉你，他姓刘不姓米，以后我再也不伺候了。哎，你这就走了？你不管他了？我不管了。哎，哦，不哭不哭不哭，什么人呢？ 怎么了？认不出我了？我是不是变样了？你回来干什么？回来看我笑话？怎么这么说？你就不想想我是回来帮你的？不信啊？ 真是的，不哭了不哭了！哎呦，梅梅梅梅梅梅，来来来，奶奶奶奶抱过来。奶奶抱奶奶抱。你看看，你这个当姑姑的，一点都不合格。来来来，哎呦，我好不容易放个假回来，你们这还让着我吗？哎呦，宝贝儿，是不是想奶奶了？哦，好好好，不哭了不哭了啊！不哭了。奶奶也想梅梅喽，来亲一下。哎，爸，我给你倒点水啊。这王香来这个老妖婆，这会儿吧还没送到咱们家来，她分明就是跟咱们示威呢。妈，您喝点水。 哎呀，行了，等你哥哥明天回来再说吧。哦哦哦哦，哎妈，宝贝儿，我哥真要跟米艳艳离婚呀？是为了杨小艺吗？这艳艳呐，跑到部队上去跟你哥闹，耽误你哥执行任务了。那首长知道了以后呢，就把你哥哥批评了一顿。你哥呢，这就提出来要跟艳艳离婚。开始，我跟你爸也不同意。嗯。 看样子，你哥这回啊是铁了心了。好了好了，宝贝儿不哭了。你看，我当时说什么来着？我说他这婚就不应该结吧。那当时我哥他就鬼迷心窍了。他现在说这个还管什么用啊？他们两口子的事儿，我跟你爸都插不上嘴，你就别跟着瞎掺和了。啊，好了好了，宝贝儿不哭。 刚结婚的时候，他借口说我身子弱，坐月子、怀孕，不方便碰我。我当时还挺感动的。后来梅梅出生以后，不管她回来探亲，还是我去部队找她，她都还是不碰我。 其实就是有夫妻之名，没有夫妻之实。你有没有见过结婚两年还没有同房的两口子？那这离婚是谁提出来的？
离婚是他提的。前段时间，我听说他去青云找你，我就去部队找了一趟他。我当时也不知道怎么了，我就顶着一股火，我想问问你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能发生什么呀？啊？你们老胡思乱想呢？他到青云，亲口跟我说，跟你日子过得好好的，还说到了孩子。何况那时我都结婚了，他又不是不知道。我现在都怀孕三个月了。之间没有那么简单。我跑到部队上，我跟他闹，我跟他领导闹，他领导没有让他参加紧急任务，他特别生气。他那天晚上冲我发了好大的火，我从来没有见过他发那么大的火。我当时特别恨你，我就拿出他的匕首，我就威胁他，我说我要去青云找你算账。石军绝望极了，石军说：“我们爷爷，我娶你，是为了拯救你，成全杨小姨。可是弄到现在，我一样都没做到。”他突然伸出手，他就抓着那个，他抓着刀刃，他抓着紧紧的，但是他的手流了好多好多的血。他那么做都是为了你，他为了不让我去找你，我的心一下子就凉了。我就在想，我这样跟他在一起还有什么意思？回家以后，最后回了一封信，就四个字，同意离婚。这不还没离？我怎么听着就哭上了？哎呦，小易别跟着哭啊，她怀着身孕呢，到时候得哭坏了身子。去上去看看。怎么了？你不是说了吗？孩子们的事情让他们自己处理。几个月亮许个愿吧，肯定很灵的。我的愿望就是，我以后每门考试都可以三分，再也不用一分两分了。我希望我的爸爸妈妈跟我一家三口早日团圆，这样我就可以跟所有人说，我是你爸爸。燕燕，再许个愿吧，会实现的。
王阿姨。哎，来了来了。快开门，我是小林。哎，王阿姨。哎，来了。王阿姨，快去看看吧，梅梅出事了。出什么事了？梅梅刚刚摔下来了，现在没气了。王阿姨，王阿姨，别着急，快去看看。家里人呢？你先看看谁来了。来看看谁回来啦，妹妹，爸爸，爸爸回来了，叫爸爸。你怎么来了？怎么了？许你回家看看，就不许我回家来。哦，世君回来了。小叶，你看，今天世君、世臣你都回来了，这咱们全家可以大团圆了。那个世臣叫你去找亲戚，你怎么还不去啊？你放心，他就来。妹妹回来了。哦。哎，你看，我的妹妹怎么样了？来了吧？小马，怎么摔摔着了吗？怎么回事？这是。没事。来来来来来，哎呦，我抱抱抱。我就知道，是你捣的鬼。我不吓唬他一下，他能来吗？哎，别这么没礼貌。我看看，我看看梅梅长得像谁？哦，梅梅长得像妈妈，这么大的眼睛，将来一定比米艳艳长得还漂亮，对吗，梅梅？来啦，西湖醋鱼。我说老饶啊，今天又麻烦你啊，你看看辛苦了啊，待会儿多喝两杯。好嘞，菜齐了，可以开吃了。来，香兰。哎，那个我公公让我带了两瓶酒，今天就喝我的酒吧。哦，我看看，好好好好，哎，就喝这个啊。回去谢谢你公公啊，咱们这个人齐了，菜也齐了，哎，动手，哎，是让菜凉了。今天这桌菜啊，虽然是摆在我们家，但这都是小叶安排的。菜是我跟燕燕买的，但是做呢还得饶叔叔来。哎呀，老子说的好啊，这。治大国若烹小鲜，你甭看在座的有县委书记，还有医院的党委书记，哎，还有大艺术家，还有咱们的名医、军官呀、大学生啊，在这一点上啊，哎，谁都不如我。刘叔叔，我公公特别让我谢谢你，说因为您的帮忙，给他找了老战友，让他安排了工作，现在我公公在县运输队。当司机，开上了国产的解放牌，天天可乐呵了。哎呀，老五啊，是个老司机，摸了半辈子的方向盘，这回到乡下肯定是憋屈坏了。我也是没办法，只能用这个办法弥补对他的一点伤害。你刘叔叔啊，他念旧，他老是想着老战友，哎，尤其是那个武思民的工作，那他呀也是在底下偷偷帮忙安排的。要是自己人，我肯定不能向组织开这口。这是遇上了这个出生入死的老战友，没办法，到这个时候，我就只能犯点温情主义、个人主义啊。来，刘叔叔，我敬刘叔叔一杯，谢谢你这么长时间对我们一家人的关照，还有锦兰阿姨，谢谢你那么长时间关心我。哎呀，这有酒量。啊，来来来，叔叔把它干了。哟，这单线锻炼人呢，娇小姐都变成铁姑娘了。小易，来，我敬你一杯。世臣，嗯，别让小易喝酒了。哎，没事儿，世臣是我的老同学，他敬我，我当然得喝了。嗯，我祝世臣学业有成。早日为国建功立业，来，我还说不过你了呢。那我祝你扎根边疆，建设边疆，把青春献给党。好，把青春献给党。来来，小易，别再喝了。哎，刘世君，帮我倒一杯来。你别再喝了。我知道，平常从来不喝酒。但是今天大家都在，我高兴啊！来，给我倒一杯吧，最后一杯，快点。世君，米艳艳，你们俩结婚的时候我没喝上喜酒，
我跟武思明结婚的时候，你们大家也都不在。今天这杯酒，我代武思明敬大家。来，我敬燕燕和世君，还有我跟思明，我们两对夫妻，婚姻幸福，白头到老。小姨，你现在怀孩子了，少喝一点。谢谢你在这里祝福我跟世君。这杯酒我喝了。你呢，刘世君？快点啊！看你眼眼都喝了，你一大男人能不能爽快点啊？怎么了？想让我回到青云，不心不安？突然想起惠永城了，想我妈了，回来看看她不行啊？刚才吃饭的时候我就看出来了，你心里有事儿，就别瞒着我了。你又看出什么了？你还是先把自己的事儿管好吧。我怎么？你们燕燕什么都跟我说了，至于吗？一个大男人有什么过不去的坎儿？至于这样作践自己又伤害别人吗？燕燕，当时太冲动了。燕燕什么脾气我知道，我从小跟她一块长大，是挺娇气的，也很任性，但她心眼好，又那么爱你。这个我比你清楚。你清楚什么？比我清楚。你根本就不知道米爷爷从小是怎么喜欢你的，怎么盼着长大了能嫁给你。刘世君，你在世上能有这么爱你的人，你又还有什么不满足的啊？更何况你有个这么可爱的女儿，你不心疼吗？你不看在别人的面上，你看在孩子的份上。有些事情你根本不知道。武思明也爱这么说。我就是搞不懂你们男人为什么总是不能有话直说呢，总要把事情搞这么复杂。行了，别说我的事情了。你不也是在夸大自己的幸福吗？你和武思明过得幸福吗？你告诉我。不挺好的？当初之所以选择离开，就是因为我希望你找一个比我好的男人，在一起结婚过日子，过得比我幸福。可是你现在背井离乡，去了那么偏僻的一个地方，还嫁给了这样的一个男人。我要是知道你现在这样，我当初……没你说的这么惨，我自愿去青云，自由恋爱，自主婚姻。我回来只不过是想我妈了，我想看看她。至于让你在这儿说了这么一大段话？
但愿我是杞人忧天。再见。该跟妈妈说实话了，你让饶叔叔买酒，摆下这样的场面，是为了世君和叶隐和好。这我明白，我也赞同。自古以来，劝和不劝离，何况你和叶隐是从小一块长大的同学。可在酒席上，你一个劲的喝酒，就不正常。你是学医的，你应该知道这样对胎儿非常的不好。你告诉我，你是不是不想要这个孩子了？是。原来真是这样，怪不得你无缘无故跑回家来。妈，我正想跟你说这个事儿呢。我没带介绍信，你能帮我把这个孩子做了吗？我是医生，不需要理由。不想这么早要孩子，怕影响工作。影响工作？那思明同意吗？孩子在我肚子里，不需要他同意。胡说，这孩子是两个人的，怎么是你的？如果是他不想尽做父亲的责任了呢？你们之间出问题了，严重到你宁可放弃这孩子。你能告诉我为什么吗？因为他怀疑这个孩子不是他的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他听说了一些我在北京时候的风言风语。不对呀，你到青云都多久了？你有孩子是结婚之后啊。跟刘世君在青云见了一面，所以他怀疑我是旧情复燃。什么？那今天在宴席上，你一直在强颜欢笑，就是为了世君和燕燕和好才那样说的？小姨，我知道你很委屈，但是这个婚姻是你自己选择的，你要为你自己的行为负责任，为这个家负责任。组建一个家庭真的很不容易。可是妈，如果我知道他生下来以后就要面对家庭的不幸，我为什么还要把他生下来？我从小就受够了这些，我尝够了这些滋味，我为什么要让我的下一代跟我一样去面对这些？是。哦。
你生个孩子。云云，看来你还是不知道我们两个的问题到底在哪儿。我觉得如果没有他，我们之间没有什么问题啊。可现在没有杨小燕，所以我们就应该真的在一起了。我今天很累，明天还要赶火车呢。这样对我，你是不是从心底里你根本就不想要我呀？啊？那你当初娶我干嘛？就是为了可怜我？那你逞什么能啊你？别闹了，姐。我就想为你生个孩子，生个孩子。别闹了。世辰他们今天都在，我不想跟你吵架。云云，睡觉吧。就算你今天不想要我了，那我们以后是不是还是有机会的？你是不是不会跟我离婚了？你不会不要我的。世娟，世娟，世娟，哎，妈，世娟呢？她一大早就回部队了，没告诉你啊。妈，
就像你现在的年龄，我怀着你，在教会医院生下了你。当时是横位，怎么生都生不下来。哎呀，那个过程实在是太艰难了，现在想起来还历历在目。我几乎用尽了所有的力气。当我最绝望的时候，听到了你第一声啼哭。那个哭声什么样？像只小猫。那您当时什么感觉？很复杂，很感动，也很骄傲。好像生命从此就有了光彩，有了不一样的含义。我居然能释放出那样一个小小的生命，我当时就想，无论有多大的困难，我一定要把它抚养成人。这可能就是所谓的母爱吧。那你现在会不会有些失望？怎么会呢？妈妈一直为你骄傲。可你也一直为我操心。你结婚以后给我来信说，不相信永远的幸福，只求永远的平静。我当时就有一种预感，如果怀着这样的目的去结婚，你们的婚姻一定会有问题的。天空无声无息，我看不见你风吹过的记忆，点点滴滴梦里醒来的心视线的眼泪一滴。
岁月的呼吸，化解了凝结的回忆，用一生寻找是记忆。